天天下雨，天天下雨，你看这些水又浑又黄又急又高的，难搞哦，不知道还要下多久的雨。今天还是钓蚯蚓啊，带了两根杆子下来便装出行，下雨天不方便带太多东西，一天到晚就知道下雨了，这天气没救了啊。挂这种新鲜蚯蚓啊，这种刚挖的 OK， 10号的完事钩啊。天天下，天天下，又不给我钓到大鱼，真的是给我来个大鲶鱼。这个杆子看了应该这么有了，不小哦，大黄骨。哇，好大好大好大，大家伙。属于在这个时候打电话吗？真的是影响我钓鱼啊。喂喂喂喂喂，拉这么猛，中了吧？没有，现在杆子都给它搞动了，这都没有。蚯蚓吃完了，没有口哦，就刚刚来几口，钓了一条而已，现在都好久没动了，四点多了，什么情况？浑水蚯蚓都钓不到鱼了，今天奇了个怪了，蚯蚓是没有戏了啊！现在开了一点饵料，钓一下手竿，这里勉强能站得住漂，不是很走水。看一下饵料有没有口啊，不然又空军了，都快五点钟了。哎哎哎哎，中了，蚯蚓呢，终于来了一口小鱼。三角鲫，中，黄骨鱼，是不是不是哦？哎呦，掉了！三角鲫，没有黄骨鱼，都是三角鲫。半天不来一条鱼，来了还给它跑了。没鱼钓的，没鱼钓的，只有下不完的鱼。饵料又钓了一个多小时了，一动不动，一口没有，根本就没有鱼钓。蚯蚓都不吃了，饵料那肯定是没用了。喂，马上又六点钟了，再钓一会就撤了，钓不到鱼啊。收竿。六点钟了啊，不早了，收了吧，反正都是没有鱼，现在鱼也停了，赶紧走，没鱼钓啊，天天这样下雨不是办法，想找个位置都难找，这个位置能钓鱼了，它又没有鱼，小的可怜，钓一天都没钓到鱼，上午钓了就钓了几个小罗非，然后又换到这里，两点多来到这里，钓到现在又钓了四个小时了，三四个小时又是没有鱼啊，不行，太难钓了，没地方钓鱼，天天空军不是办法。看一下鱼货吧，很惨淡很惨淡，三个巨鱼，三条黄骨鱼啊，又下雨了，收东西都走不了，又要淋雨回去啊，好烦这雨。